这种植物通常生长在水沟旁，如果你遇到了，就不妨认识一下。它叫野芹菜，又名水芹菜，是伞形科水芹属草本植物。它开着白花，附伞形花序顶生，叶子呈羽状分裂，边缘有锯齿，茎秆粗壮且中空，掐断后可以闻到浓浓的香味。一般的芹菜远远比不上它。我们家乡人偶尔也会采摘野芹菜回来，清洗干净后切成小段，然后装竹筛上晾晒。你那里还有野芹菜吗？欢迎你来说说。